今天从深圳对岸的香港过来了一台抛的小钢炮奥迪 RAI46，车主说准备去中山参加汽车大掌门比赛，没想到就在昨天发现车头抛窝了，打电话询问当地市公子店，经理说只有更换全新减震总成，报价10万港币，并且还需要提前3天预约。车主不想错过这次比赛，于是手机搜索空气减震维修，刚好刷到我们专修减震的视频。发现我们不仅专业，而且价格实惠，能短时间将减震高质量的修复回去。二话不说就把车开了过来，经师傅拆开，发现是常见的一损件老化破损导致的抛窝。随后师傅对一损件进行更换和调试，再使用定制的专用模具将配件扣压回去。如果你也对这类维修感兴趣的话，不妨点赞关注起来，避免需要的时候找不到。扣压完成之后，再将配件按照原厂装回，然后重新打气测试即可完成修复。你觉得这样的维修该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